在前面的课程里面，我已经讲解了开关电源的开关管开启保护和关闭保护。这个电路呢，就是开关管呢，在开启和关闭的瞬间，防止有冲击电流损坏开关管而设计的电路。我们在维修的时候啊，首先就要了解电路就是电路图，然后呢，在电路板上要能够找到这些电路的元件。就是我们看电路板的时候啊，在我们的脑子里面呢，要有一幅电路图的这幅图画，你知道哪一个元件接在哪一个元件上面，它的电路的形成和结构，我们一定要深入的了解，要不然呢，你做维修啊，你就没有办法去下手。你在电路板上元件都找不到，你怎么去维修呢？所以说，我们要加强学习，多看书，很多知识呢，很多技术啊，都在书上。下面我们结合这个电路板呢，来讲解一下开关电源的保护电路。首先要找到电路板上面的元件。我们想一想，开关电源开启的保护电路呢，它是接在反馈扰阻上面的。因为开关管呢，在开启的一瞬间，假如我们输入的电压偏高，正反馈上面的感应的磁场和电压呢偏高，它如果是加到开关管的机极呢，与启动电压合并，在这个时候呢，我们的开关管呢，它就有可能损坏了。所以在反馈扰阻上面呢，接了有一个保护电路。我们首先找到反馈扰阻的正极的这一端，也就是说，它有一端是接到开关管的一极上面的，另一端找到 R519， 这个就是 R519， 然后呢，找到 VD518， 再往前面走 VD519， 然后接到 R523， 523又接到哪里呢？接到 V512 的机极，跟着这个铜箔往前找，这个呢就是 V512 的 C 极， V512 的 C 极是接到开关管的机极，发射极呢，它是接到电源的负极，就是接到电容的负极，这就是它的保护电路。它究竟怎样工作的呢？开关管由启动电阻提供电压，让它导通，导通之后初级有电流流过三期扰阻产生的上正下负，上正下负，这是感应的一二扰阻。然后呢，分了两路，一路是经过 R519 C514 VD517 加到机极，如果这个电流过大，我们的开关管呢，它就有可能损坏。怎么办呢？要通过 VD518 VD519 反向击穿这是它的工作状态然后通过 R523 加到 V512 的机极，导通能力增强，然后呢，内阻变小，拉低开关管机极的电压，
实现保护。这是因为我们开关管在第一次导通的时候呢，开关变压器是一个除能的过程，开关变压器的次级是一个除能，没有输出电压，所以我们的稳压电路还没有起作用，所以只有通过开关管的开启保护电路实现保护。好，我们下面呢看这个开关管呢关闭时的保护，它的保护电路是接到开关管的 C 级，接了有一个电阻电容，在这里呢还接了有一个二极管它是它的这种设计方案一般的在开关电源，它的整档电路是用芯片呢，它在这里呢，它是接的有一支二极管的，实际上起的作用是一样的。在开关管关闭的时候呢，防止 C 级的冲击电流来损坏开关管，所以呢，在这里呢设计了一个尖峰吸收电路。这个电路在开关管关闭的瞬间，这个电流呢经过二极管，然后呢通过对电容进行充电，减小对开关管 C 级的冲击，实现保护。这个电容要求的特别严格它的充电的时间必须要等于开关管关闭的时间，所以说这个电容损坏了，我们在更换的时候一定要找到同型号同规格的电容耐压是2000伏的，也就是说我们必须要更换原装电容。好，我们翻过电路板找一下这几个元件。首先呢找开启保护的元件 V512， 这两个二极管呢就是 VD518 和 VD519， 这个电阻呢是 R523， 这是我们的开启保护电路。尖峰吸收电路呢，这三个元件我们这里有一个电容，有个电阻，有一个二极管，这个呢就是尖峰吸收保护电路。